的名称，使用者名称哦，就是你装的时候先会看到是电脑名称。那电脑名称呢，只有一台，可是呢，一台电脑可以有两个人使用。所以呢，考试的时候呢，这个是你的座号哈。那另外呢，给电脑使用者，他必须要建立两个以上，两个了哦。那一般我们会给他 U 就是 user 使用者 ，U01 跟 U02， 这个是固定的。好 ，U01、U02， 但是呢，电脑名称可能会变，你可能不一定做1号、2号，好，你这个名称一定要就是说看你做几号。那另外就是说会有变动，就是那个 TCP/IP 的那个位置，如果其中一个是动态的，另外一个就是变固定的。好，那你就看说你检定的时候呢，你做几号，前面开头应该都没有，如果没有讲的话，应该都是 192.168.204。点好，看你是几号，比如说你是107，就是7号的话107，那这个就是你的 IP 位置哈，这个大概都要把它记下来。那考场原则上是从1号到，如果24个人就24号啊，这个也要特别注意。很容易出现就是说呢，本来你做7号，结果你设定到1号的去，那这样的话就冲到，你就直接就出场了，啊，直接就出场，那。看指定的是其中一个是固态，就是动态的话，另外一个是固态啊。这个，另外呢，主机我记得它有一个主机啊，也会告诉你说是几号，你就连到那个主机去下载东西的话，也会给你一个 IP 位置啊，也可以给你一个 IP 位置。好，那再来哈，就我们继续往下看，那这个地方还有针对不一样的使用者，我刚刚提到有没有？就是说呢，你可以设定一个 U01， 一个 U02， 这边都有提到齁。然后密码的话呢齁，原则上如果有给你的话，那你就直接输入齁，考场要你输入的密码。如果没有的话，那你就自己建齁，原则上比如说 123456， 然后另外一个就654321这样。那特别注意你也不要忘记，因为到时候做完毕之后齁，监批你举手，监批人员会来，然后你就要做给他看。甚至呢，有一些比较刁钻的考场，监评人员会一直问你，啊，问你有一些细节的部分，那你要能够答得出来，啊，答得出来。那另外就是设定印表机，啊，印表机如果说它指定是在 XP， 你就在 XP； 如果在 Linux 就在 Linux。这个部分应该是比较简单，因为只要找得到，比如说它的那个厂牌跟它的型号，原则上一定找得到，啊，一定，只是说在这边还是在这边，啊，不一定。那另外在萤幕保护层，这个应该也蛮简单的，我想大家都会。那输入法这个也没有问题啦齁。中文字型就是看它要你装哪一种，你就装在 C 碟底下 Windows 有一个专门放入那个字型的一个资料夹，叫放 FONT 齁，那个资料夹你放进去就好。那再来就是安装那个套装软体齁，我刚刚讲过，如果说他今天叫你装 Word 你就装 Word 齁，装 PowerPoint 你就装 PowerPoint 齁。那这个部分的话，原则上大概跟你讲一下哈。那其他还有像一些登录的账号密码部分。另外就是说呢哈，他会给你一个 FTP 的账号。那这个 FTP 账号呢，我刚刚提到就是那个 server 主机的话，原则上就是这个 IP。